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我们来聊聊创造 IP， 然后将其毁掉的冷手讲谈社，以及被其高端的商业思维照顾到的 IP 们，他们是如何一步步被其照顾到现如今这个待遇的。第一个，进击的巨人，讲谈社最强台柱。现播放的《追踪记》表现这么拉，也跟讲谈社给的工期是有关系的。最近更有消息流出 ，MAPPA 在制作前就向讲谈社表示，我想追加工期把动画做得更好，但讲谈社愣是不肯。就是想要热度和销量，不要质量，硬是要求同步完结。当然来源是推特，也就是美国贴吧传出来的，各位观众听听就好，别太信。 MAPPA 有没有跟讲谈社说过这件事？讲谈社是否真的这么唯利是图，没法实锤？但讲谈社把工期压得很死，这是真的。早在还是 VIT 制作的时候，人家 VIT 已经明确不接的情况下，下家尚未找到的现状里，依旧在第三季完结彩蛋里发表了于2020年秋播最终季的消息。作为常年累月都在让商品动画化的讲谈社而言，不可能不知道工期的重要性。这说明了讲谈社真的不太重视你动画质量，人家就是想同步完结。而 MAPPA 的制作时间也没有找太多，巨人的导演也说了，巨人是20年1月才接到的项目，中间2、3月各种杂物，忙前忙后，4月才正式开工，然后20年12月开播，所以巨人真正的富裕工期只有半年。半年工期出来的动画是个什么概念？月战山的大名听过了吧，人家的工期三个月比他好一半多点，那才是你们的巨人追踪记原本的水准。之所以出乎意料的好，那是因为人家 MAPPA 有人脉，单集11位作监，你以为谁都能请得起吗？至于动画中的啊这拉丝啊这呆，原本不应该出现在屏幕里。巨人销量会又见的厉害，和被 VIT 放手也跟讲谈社有很大的关系，讲谈社被金社完爆也不是没有道理的。别人家咦，这部动画这么多人喜欢看了，赶快趁热，赶快趁热，争取年内出动画电影。讲谈社咦，这部动画这么多人喜欢看了，先停更他四连再说。跟巨人一样被讲谈社高端营销搞量的还有七大罪。五等分尚未问世之前，是讲谈社人气如日中天的周更台柱，在巅峰 A1 加当时是高产四母猪的泽野弘之搭档下，使得这部动画质量非常的上升，一路走火。缺点是战力体系简直拉稀，完全没有大纲，想到了画到了，整个主角团人均炎帝，创作路数过于单调，优劣明显，但依旧深得日本观众的喜爱，曾在动画化的推动下赢得2015年上半年的欧榜冠军，然后讲谈社经典复刻，2018年才出他的第二季，结果怎么样？当然是销量低迷了，之后就被第五给盯上。成片质量是真的爽，那待遇不说出来，没人看得出这是讲谈社的台柱之一。与之相比之下，还有更惨的，那就是五等分的画家，近年来讲谈社业绩最好的一位功臣，完结停更半年了，在比很多漫画都吃亏的情况下，依旧在讲谈社今年销量成绩单上占大头。按理说，不管人家有没有巨人好看，有没有人家那么多深度，你都应该给人家差不多的动画待遇才对吧？但讲谈社营销方面真的是动漫高手式营销，在同一年虽然精彩但小众的不行，各种劝退的滨海以大片的形式给投资，而至于开播前就给你赚满盘的五等分，就被弃置为手冢社的弃置动画化，仗着能卖的销唱就瞎鸡巴搞，人家能有这个成绩全靠作品自己。在这个过程里，讲谈社里除了找人硬说以外，真的没什么屁用。不过幸好老天有眼，自五等分巨人七大罪之后，讲谈社的新作个个都卖得不怎么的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觉得还是 OK 的话，关注点赞收藏支持一下 UP 主，我是亮亮，我得下期再见。